穆家的人，谁也不许后退一步。我谢家亦是如此。 难道你们不怕死吗？废物！怎么只有你自己？谢不谢呢？谢不谢跑了？他说要去游历江湖，去寻找所谓的意义，来锤炼刀法。可恶！谢少主，别想这么多了。十二笑死伤近半。 不如我们两家联手，合力击杀大家长，抢夺棉龙剑。联手？若谢不谢还在，又何须和你们联手？那你倒是把谢不谢追回来呀！你，修为，你少说两句。哼，谢少主，眼下大家长也是强弩之末，机不可失啊。强弩之末？那你们可以试试。风。 告诉你们家主，想要棉龙剑，就给我安分点儿，否则就毁了它。还商量着干嘛？快撤！咱们也走吧。是。大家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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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怎么了？大家长，大家长。 不是要去筑巢吗？怎么来喝茶了？筑巢之中有条密道，直通城外的三里亭。咱们兵分两路，我去筑巢，搅个鸡犬不宁；你去三里亭，等他们自投罗网。曹和，我知道你在谋划着非常可怕的东西，我不拦你，我只做任务，不讲别的。谢谢哲叔。 找了一些水和干粮，咱们现在这休息片刻。感谢神医。你答应了要护我周全，我当然不能让你死了呀。哦，这里面藏着的该不会是武功秘籍吧？哎呦，这些生意不好做。你看看。 人呢？苏长河，你这是要拦我的路？看你们的样子，没能闯过筑巢。你找死！来呀来呀，给我抓抓！哼，就这点能耐，送上门来就别想走了。
在这儿呢，这个小子吃了我一击，竟然没事。刀变得好慢呢。哦，看来朱朝一战你受了伤，这人在将死之前，果然连动作都迟钝起来了。你想要快的，那这够不够快？ 伤得不轻啊。 他是谢霸最钟爱的徒弟，杀了他，便等于和谢家宣战了。怕什么？谢霸要宣战，也是冲苏家，就怕他谢霸胆子小，不敢宣战。此言有几分道理，那我先回去和他们交差。对了，谢不谢走？接下来的事情，或许会很麻烦。我知道了，少了一柄不错的刀，麻烦就麻烦点吧，戏还是要演的。 跨过暗河，便能到达彼岸。彼岸之处，不再是长夜，而应有光明。唉，可惜了，如果有机会，还是想和他真正战上一场的。唉，还是上路吧。